大家好，这里是气温观察室，我重峰。今天要给大家讲的是并不为人所熟知，但却比泰坦尼克号更加惨烈的一起海难事件。一艘满载3000多人的江亚轮随着汽笛长鸣从上海起航，仅2个多小时后，一声震耳欲聋的爆炸声从船后传来。人们还没来得及搞清楚发生了什么，冰冷的海水就灌了进来。10几分钟后，江亚轮就被海水所吞没，海面上哭喊声连成一片，最终数千人葬身大海。这就是震惊世界的中国第一海难——江亚轮惨案。那么这起海难事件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它沉没的真相又是如何呢？下面我们就穿越回1948年，带大家重新梳理一下这起海难的前因后果。1948年，新中国成立的前夕，此时局势动荡，很多地方都被战火波及，尤其是上海地区。这年年底，不管是上海本地人还是外乡客，都想逃离上海，有的是为了避开战火，有的则是因为大量工厂关闭，提前回归故乡。其中宁波人算得上是一个不小的群体，他们向来有着在冬至之日回乡祭祖的习俗，所以从11月份开始，从上海到宁波的沪甬航线非常忙碌。而作为一直在沪甬航线上航行的江亚轮，此时是一票难求。江亚轮原名新亚丸，由日本神户制钢波模造船厂在1939年为东亚海运株式会社建造的货轮。该船长 102.4 米，宽 15.3 米，行深 4.7 米，排水量3365.7吨，马力2500匹，航速18节，设计时可载客1186人，在当时那个年代属于比较先进的货轮了。抗日战争胜利后，该船被海军总司令部接收，为补偿招商局在抗战期间的损失，政府将新亚丸和江静轮等5艘轮船交由上海招商局运营。招商局在接收新亚丸后，将其改名为江亚轮，并对船进行了维修和改造。改造后的江亚轮看上去非常高端，颜值也在线，船内设有高级餐厅、娱乐室等休闲场所，核载人数也升为了2250人，成为当时上海招商局6大新型客轮之一。1946年5月，江亚轮的首航成功抵达宁波，受到当地各界人士热烈欢迎并合影留念。从此之后，江亚轮就开始频繁往返上海和宁波，这条航线简称为沪甬航线。在沪甬航线上，招商局共有2条船在跑，与江亚轮对开的是他的姐妹船江静轮。在接下来的几年航行中，江亚轮表现不错，转眼时间来到了1948年年底，江亚轮停靠的上海16铺码头每天都挤满了要去宁波的人，这些人中有很多根本就没票，只能高价购买黄牛票，当然还有很多人是通过各路关系来登船的。1948年12月3日，这一天的江亚轮一共售出了2207张票，加上船上的工作人员191人，这个人数已经超过了2250人的核载人数，可实际上的真实人数远远超过了售出的票数，光是在船上补票的就有700多人，军人和孩子不用买票也有700人，各种关系户上船的也超过100人，保守估计船上的人数超过了3200人。这里还有另外一个数据，就是事后经宁波旅沪同乡会调查得出的结论，实际载客至少4000人，甚至超过了4600人。12月3日，天气晴朗，风力2到3级，是一个适合航行的好日子。下午4点，船长下达了起航的命令，江亚轮拉起了长长的汽笛绳，朝着他的目标宁波驶去。正常情况下，只要12个小时就可以到达宁波，因为超载严重，船上显得非常拥挤，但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能够成功上船就非常值得庆幸了，还管他挤不挤呢？可他们不知道，他们千辛万苦才登上的游轮，带他们驶向的是一个无底的深渊。1948年12月3日晚上6点45分，江亚轮行驶了2个小时45分钟，刚刚驶出长江入海口，到达了上海吴淞口外30里的横沙西南白龙港海面时，意外发生了。江亚轮右舷后部靠近电报房的位置，突然传来了一声巨大的爆炸声，电报房被炸毁，这导致江亚轮失去了和外界的一切联系。同时被炸毁的还有轮船的汽笛和电力系统。按照惯例，轮船如果在海上遇难，
呼救方式是汽笛六声短鸣，不过江亚伦的汽笛仅仅发出了一声低沉的求救声后就瘫痪了。同时由于整个船电力系统瘫痪，陷入了一片黑暗。更糟糕的是，船体后部被炸出了一个大洞，冰冷的海水正快速涌入船舱，江亚伦的船体开始下沉。首先遭到灭顶之灾的是船尾的四五等舱，这一切发生的太快，以至于船上还有很多人根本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海水就灌了进来，船体也开始倾斜。反应快的乘客已经知道船出事了，纷纷涌向甲板。在这至少有3000多人的船上陷入了一片混乱，很多人被踩伤，而成功登上甲板的人基本也是落入冰冷的海水中。这一幕跟著名的泰坦尼克号极为相似。12月份的天气再加上是夜晚，那些跳入海水中的人多是被淹死或是被冻死，而更多的人则是被困在船内。因为船上逃票的人太多，当时正在进行检票，所以船员将桶舱内连接各舱的铁门锁死，导致很多人无法逃出，被淹死在了船内。爆炸发生后10几分钟，船就沉没了，速度非常快。或许是因为慌乱，竟没有人放下船上的救生舱。由于江亚伦的出事地点是一处浅滩，船只沉没后，船的烟囱、桅杆和悬挂的救生舱都还有部分露在水面。事后照商局对幸存者做了调查笔录，根据19岁的幸存者邹信芳的说法，那爆炸声大极了，人的五脏六腑都快被震出来了。只有2到3分钟的时间，四等舱内的水就齐腰深了。忽然我看见甲板上被炸出了一个8仙桌大小的洞，于是我努力地攀爬了上去。巨大的爆炸声引起了附近船只的注意。晚上7点半左右，也就是海难发生45分钟之后，距离最近的中国渔业公司渔船华孚一号、华孚二号迅速参加救援，并救起了20多人。同时他们也替江亚伦发出了 SOS 的求救信号。晚上9点半左右，从上海出发路过此处的金元利号机帆船发现了出事的江亚伦号，也参与到了救援中。这个金元利号机帆船其实并不大，吨位只有300多吨，只有江亚伦1/10大小。船长是张汉廷，他不顾风险下令将船头靠近江亚伦，让甲板上待救的人跳上船，同时将绳索放到了江面上，让漂浮在海面上的人从绳索上船。其实航海的人都明白，这么小吨位的船靠近出事且吨位大的船是极其危险的。大船在沉没时会激起巨浪，并且产生强大的吸力，会将附近的小船吸入海底，所以大多数救援船只只是停靠在远处施救。而金元利号这样的冒险行为效果却很好，金元利号上爬满了获救的人，眼看着人越来越多，金元利号吃水也越来越深，随时都有沉没的风险。大副无奈之下只能将接在两船之间的缆绳砍断了，顿时两边轮船甲板上的人们呼喊一片，悲惨之情景令人无法名状。最终金元利号一共救出了453人，并将所有获救的人带回了上海，这个数字超过了其他救援船只的总和。晚上10点左右，也就是海难发生3个小时之后，与江亚伦对开的姐妹船江静轮终于赶到了现场，并投入到了救援当中。附近的茂利轮和几艘帆船也加入了进来。当江静轮赶来的时候，海面上到处都漂浮着遇难者，尽管诸多船只全力抢救依旧活着的人，266人被江静轮救起，但是最终的结果却是一共获救的人只有900多人，保守估计也有2000多人葬身大海。这个遇难人数可远远超过了泰坦尼克号的遇难人数。事发后，上海招商局组织了人员参与了打捞工作，不过这次主要是打捞遇难者的遗体，对于沉没的江亚伦暂时还没有技术打捞。据统计，一共有90多名潜水员和10几艘船只参与了打捞遗体的行动中。几天下来，一共打捞起的遗体1336具，还有更多的遗体则葬身大海不知所踪。据一些亲历者回忆，当时的打捞现场惨不忍睹，江亚伦出事的消息震惊了上海和宁波两地，
上海申报连续十几天都在持续报道此事。随后该海难事件在全世界都引起了轰动，美联社和美国时代周刊也对江亚伦的失事进行了报道。积极参与救援的金元利号船获得了上海各界人士的慷慨捐赠，以此来弥补他救人时带来的损失。但是船长张汉廷婉拒了所收财物，全部捐赠给了慈善机构。1948年12月30日，金元利号船长张汉廷被授予上海荣誉市民的称号，这是上海建市以来唯一获此殊荣之人。上海汽船商业同业会也向张汉廷发表了表彰信，大力褒奖他的英勇行为。因为遇难者大多是宁波人，所以宁波旅沪同乡会组建了江亚伦惨案善后委员会，向当时的招商局索要赔偿，但是招商局却以失事原因尚未查清为借口，非要在查明事实的前提下再说赔偿的事儿。最终赔偿一事一直是悬而未决，许多遇难者家属也纷纷找上招商局索要江亚伦失事的真相，可惜都未能如愿。据史料记载，江亚伦从爆炸到沉没不超过20分钟，这样一艘豪华游轮为何会突然沉没？自江亚伦失事的那天起，所有人都迫切想知道真相。可是这么多年来，尽管各种权威报告、民间传说层出不穷，却始终没有一个确定的结论，也让江亚伦沉船成为了一个世纪谜团。虽然潜水员曾不止一次入水调查，后来还将整艘船都打捞上来，但江亚伦沉没的真相始终未能被破解。到现在为止，事情已经过去70多年了，人们一直没有停止过寻找真相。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这几十年来各路专家研究得出的结论。猜测一：锅炉爆炸说。江亚伦沉没可以确定的一点就是发生了爆炸，因为幸存的几百人都表示听到过一声巨大的爆炸声，炸点位于船体右后方向，爆炸导致船体出现了一个长 6.1 宽 2.4 的大缺口。根据幸存者的描述，爆炸裂口处钢板外翻，这说明爆炸是从内部产生的。宁波沪旅同乡会事后积极参与了水下勘测，得出了一个江亚伦沉没的结论：锅炉爆炸。因为调查发现，江亚伦的锅炉工作人员每当船驶出长江吴淞口后就聚众玩牌赌博，所以他们很可能没注意到锅炉的压力，加上锅炉年久失修就发生了爆炸。可是这个结论马上就有人反驳了，因为事发第四天，招商局就派人前去调查情况。根据影像资料显示，江亚伦的锅炉烟囱保存完好，如果真是锅炉爆炸，如此大的爆炸威力必然会将烟囱炸倒。而且根据几位幸存者的描述，可以判断出爆炸的位置距离锅炉房还有18到20米，中间还隔着一个引擎室。综上所述，锅炉爆炸说不太可能是导致江亚伦的沉没原因。猜测二：船体触雷说。中国在抗日战争期间，当时的长江入海口是日本舰船进入内江的必经之地，所以当时国民党为了给日军布设陷阱，曾经在那片区域布了大量的水雷。1945年8月15日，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后，按道理那片水域的水雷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但是据说国民党并没有将那里的水雷清理干净，所以有人就猜测江亚伦是不小心触到了水雷导致爆炸的。不过这个说法依旧有说不通的地方。首先是江亚伦已经在这条航线上跑了800多趟了，一直没有碰到过水雷，而且航线上早就做过排雷工作，所以在航线内不可能遇到水雷的。其次，根据幸存者戴仁根的回忆，当时江亚伦前面有两条小船，在江亚伦鸣笛之后两条船才走开，随后2到3分钟内江亚伦就发生了爆炸，所以就算有水雷也应该是小船先碰到。再有就是前面说过的爆炸是从内产生的，基于这三个原因，这个说法也站不住脚。可是支持这一理论的人又给出了新的证据。有一种说法是当天江亚伦偏航了，按道理航线内的水深在11米左右，而江亚伦沉没的地方水深只有8米多，根据推算江亚伦偏航了1000米左右，这已经超出了他的航线范围，在航线之外极有可能还残留着水雷，而且曾经就有几艘船的触雷先例。至于为什么前面两艘小船没有触雷，那是因为水雷分很多种，当时江亚伦碰到的水雷很可能是深水水雷或者是沉底水雷。
小船的吃水深度不足以触发，而超载严重的江亚轮就有可能触发了。至于爆炸位置的钢板外翻，根据招商局潜水员水下调查的报告中记录，裂口处的钢板向外翻出，下端却又向内凹进，所以外部炸弹爆炸也是能够造成这样的现象。如此说来，触雷一说确有一定的可能性。猜测三，定时炸弹军火爆炸说。当时正处新中国成立前夕，战事比较紧张，所以有一种说法是江亚伦在出事的前几天被国民党征用去运输了军火，遗漏了一些军火在船上，后来因为操作不当导致军火在船上发生了爆炸，炸沉了船只。不过根据江亚伦上幸存下来的工作人员汪阿南表示，他在这条船上工作多年，江亚伦之前一直在这条航线上航行，从来没有被征用的记录，所以也就打破了这种猜测。还有一种说法是当时船上被安放了定时炸弹，可是当时那个年代能够将江亚轮炸出如此缺口的大威力定时炸弹几乎没有。再说炸江亚轮的动机又是什么呢？根据史料记载，当时船上并没有国共双方的高层人员，所以说定时炸弹说难以立足。猜测四，被海军飞机炸沉。江亚轮出事后有一种说法让整个上海滩都为之一振。1981年，上海海运局顾问胡石渊道出了一个惊人的消息，他在著写的一本书《我所知道的江亚轮沉没真相》中透露了一些所谓的秘闻。他在书中说道，在1949年宴请当时国民党海军部长桂永清的饭局上，他也应邀陪同。在饭局上，桂永清说出了一个惊人的内幕，他说江亚轮沉没的真相其实是被国民党海军飞机的坠弹击沉的。一共有两种说法，一是炸弹脱钩说，据说是在江亚轮出事的那天，国民党轰炸机携带500磅炸弹前往海州，也就是今天的连云港执行任务，但飞机飞到地方后没找到目标，返航途中炸弹没有挂稳脱钩了，刚好就击中了航行中的江亚轮。二是气弹失误说，这个说法是由事故分析专家周之梅提出的，他多年来仔细研究了江亚轮被炸的细节，认为跟航空炸弹近距离爆炸破坏痕迹比较吻合，江亚轮甲板上的大洞跟航空炸弹近地抛物线走向也吻合。因此周志梅专家得出结论，当时国民党上海部队接到命令， B-25 中型轰炸机携带4枚500磅的炸弹前往海州进行轰炸，一样是没有找到目标，于是就开始返航，可携带太多炸药的轰炸机重量大，降落就非常危险，因此轰炸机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就是返航途中要把没有投掷掉的炸弹找个地方给扔掉。而根据海州，也就是今天的连云港到上海的飞行路线，最好的气弹地点就是长江口，因为飞机刚好在这里转弯低空飞行准备降落了，当时已经是深夜，视线很差，所以轰炸机在气弹的时候没有注意到江亚轮，一不小心4枚炸弹中有1枚就击中了江亚轮。而且当时飞机的飞行方向和轮船航行方向之间的角度跟船体遭到炸弹投掷的角度比较一致，这也就加大了这种猜测的可能性。当事情发生后，由于战争处于关键期，所以国民党明知这件事情的真相却还是隐瞒了下来。不过被海军飞机炸沉的猜测，如果我们仔细深究的话，也有经不起推敲的地方，比如好几百的幸存者没有一个人听到过飞机声，尤其是在长江口，轰炸机已经转弯并且准备降落，在低空飞行，飞机的轰鸣声应该很大才对。这个矛盾点一直也没有一个合理的解释。如今距离江亚轮出事已经过去了70多年，关于他沉没的真相依然没有一个让所有人都幸福的解答。江亚轮沉没后，招商局当时还特意找到了日本的打捞公司，但对方报价19万美金，招商局认为这个要价太离谱了，转而找了一家美国的打捞公司，这家公司直接回复干不了，就这样打捞工作被耽搁了。后来被海水长期冲击，江亚轮断成了2节，招商局也就没有再提起打捞一事了。直到1956年，新中国上海市人民政府为疏通航道，决定将沉睡8年的江亚轮残骸打捞上岸，打捞工作历时160多天，
捞起后的降压轮，船体虽然已经断裂成了两段，但钢板、机器、锅炉都还很好，具备修复价值。在打捞过程中，还专门成立了骨骸物资收集小组。据统计，这次打捞共捞出不完整的骨骸2大箱4小箱，各类首饰上千件，大小金条21根，小金块5块，金镯51只，金戒指228.5只，折黄金287两多。此外还有钻戒、宝石戒、银元、银器、外币等等。这些财物除了部分还给受害者家属外，剩下的都移交给了上海市救济会统一处理。随后政府又为随船体打捞上岸的遇难者遗体举行了葬礼。1959年2月4日，江亚伦经过上海江南造船厂的修复焕然一新，船体被漆成亮丽的乳白色，出现在张灯结彩的上海16铺码头。当天遇难者亲属代表和上海各界代表400余人参加了隆重的启航仪式。重生的江亚伦来到了当年的出事地点，汽笛再次长鸣，以此来纪念当年的遇难者。此后江亚伦归属中国长江航运集团，长期航行在上海到武汉的航线上。1966年11月，江亚伦更名为东方红八号。1983年，重新航行24年之后，东方红八号正式退役。退役后一直停在武汉的月亮湾码头。2000年6月，东方红八号辗转卖给了温州的拆船个体户，拆卸的时候发生了一场大火，东方红八号葬身火海。但出人意料的是，东方红八号的木舵却在大火中幸存了下来，如今保存于宁波浙东海事民俗博物馆。这一只不甘葬身于火海的木舵，像是在诉说，不管时间如何流逝，永远不要忘了这场惊天悲剧。好了，以上就是江亚伦惨案。如果你喜欢看我的影片，可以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任何影片了。那我们下期再见。